毛骨起书重，他说长得跟别的马一样。大家记得吧，刚才是说什么苍蝇化浊书，这强调特别，这里是强调和大众一样。他说神良有自矜，无为亦不浅，说马身上是个动物，但是跟我们的感情太深了，所以感动亦成瘾。大家一看就知道这是老娘写的，充满了同情，人和动物的一体，跟刚才那种何当即还鸟麻血洒平芜的那种，那太恐怖了，那种东西，那种英雄主义的激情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大家可以看得到他的这种诗史特征呢，反映时代的精神，他往往反映时代。哦，大家讲吧，一个人的什么最真实吧，一个人的感受是最真实的，感受是最真实的。那么一个人随着他时间的不同、心境的不同、年龄的不同，他很多很多都不一样。晨耳一宜久，天寒惯晒身。还有大家如果有兴趣，也大家去对读一下段嘉佳先生的白话诗。时间的关系没有时间讲，同学们，你不要除了大家如果要说他的诗史特征的话，有几首诗大家两首诗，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没办法讲。第一首是今赴凤仙县咏怀五百字，这首诗大家一定要最好都得背，最好都得背，如果都不能背，大家一定要都熟，这是第一首。这首诗这里面他是安史大难前夕，大概不是前一个月，他回家探亲，沿途的所闻所见，他写的这首诗，他真的是把自己的命运和国家的命运血肉相连，那表现了杜甫那种崇高的人生境界。还有另外一首诗，就是他的长篇的叙事诗《北征》，长篇的叙事诗《北征》，这首诗大家如果不能背，大家一定要认认真真的读熟。长篇叙事诗它虽然也有满腹的牢骚，但是它写的中心主题就是，那我写下了这两句：煌煌太宗业，树敌甚宏达。他盼望国家中心，还有他写的特别好的《呛声三首》。呛声三首好像中秋课本上有没有？有吧？呛声三首希望大家背熟。在呛声三首中间，你可以看到时代的动乱、人民的疾苦、他个人师德的沉浮、他的心境，统统都交融在一起。祖国、人民、皇帝、亲人，我们在杜甫的诗歌中间，他对国家、对祖、对人民、对皇帝、对亲人，无疑不是一片至情。我们看看他对朋友的牵肠挂肚，大家看看《天魔怀李白》，我们看看这首诗《天魔怀李白》。天魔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天边，就是在秦州很遥远的地方，就是在很远很远的地方，在边疆。天魔，他说凉风起天漠，君子一时活。鸿雁几时到，江湖秋水多。文章正令达，魑魅喜人歌。应共冤魂语，愁思正汨罗。这首诗写得特别好，大家看看，文章正令达什么意思啊？
好不好懂？说你要是太走运了，诗就写不好，诗写好了，人又不走运，听懂了没有？他就是说你把你命不好，所以他的文章写得太好了，他写得特别好，尤其是最后底下一首诗，他写李白，他把这首诗，这是他在四川的时候写的，李白是四川的人。比李白小十几岁，又没有什么名气。当时的杜李白是天下的大诗人，名扬天下。杜甫又没有什么名气。我估计李白老人家，还一把这和杜甫一分别了以后，他再就没有还乡杜甫的了。但是那个杜甫，不断的还乡，不断的还乡，不断的还乡。我这两面，他要么就是李白。还乡杜甫的事都搞丢了，要么就是他把他搞忘了，因为他的朋友太多，对吧？那么你这首诗，我觉得《不见李深酒》这首诗，十个字把李白的一生总结得太好了。我读了李白很多诗以后，我比较相信弗洛伊德的很多理论。弗洛伊德说天才和神经病人只有一步之遥，我真的是相信他阳狂。死好像手手都胸怀天下大事，那倒也不见得。杜甫的个人生活我们讲一些，他不是说和国家和民族天天连在一起的。其实杜甫和朋友之间的交往和亲人很多诗歌，我们看看这首诗。这首诗大家在中学课本上有的，刻字像在中学课本上有，这是一首非常好的诗。色南色北皆春水，但见群鸥日日来，花径不成缘客少，蓬门今始为君开。盘生似远无疆位，斟酒家贫只旧陪。坑与泥翁相对饮，隔离胡起尽余杯。这真是写得好极了，大家注意，大家注意看看这首诗，它在语言上就非常的流畅。他又开始又把一些虚词又引进到诗歌中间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你讲花径不成缘客少，蓬门今始为君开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但是但见群鸥日日来，大家可以看看这首诗，色南色北皆春水。他为什么连用两个字色南色北啊？强调，注意到了没有？西南，我成都是个好地方。我在这里顺便说一下，我们湖北人要在成都的长期待下去是比较困难的。我在重庆，我在成都都住了好长时间。我觉得他们那里不好，一个样样都好，吃也吃得好，人也看到舒服。唯一不好的就是什么吧，草气太重，石头太高了。他那个衣服上啊总是潮的。
黏糊糊的，黏糊糊的，原因就是它那个整个它的北边的都是山，北边的风吹不进来，它那个空气流动不好，空气流动不好。那么，但是它有个特点就是吧，到春天的雨特别的多，而且它那个雨啊，这是个什么特点？就夜晚下雨，白天的可能就放晴一下，它而且它那个雾也重，潮气太重。你看，它这首是色南色北皆春水，它是强调周边都是水，但见群鸥日日来，它喜欢用日日，记得吧？日日江楼作翠微，对吧？大家注意看看，群鸥天天来的是什么？大家注意，他说群鸥日日来，它的潜台词是什么？没有人来，孤独死了，而且色南色北都是汪洋一片，皆春水，鬼到他这来呀，一个整个春天他都孤独死了，听懂了没有？大家注意，这是欲扬先抑，对吧？底下。花径不成，缘客少，蓬门今始为君开。你看这两句充满了喜气，哎呀，那真是，哎呀的，好久没有看到个人，突然来了一个客人，可妈这是喜得没办法。花径不成，缘客少，马上一听说他爸爸儿子在外面喊爸爸，叔叔来了，啪，马上把门打开，蓬门今始为君开。底下大家看看，蹒跚试远无兼味。什么意思啊？说客人这么贵重的客人来了，他说："哎呀，真对不起。"他那个底下有个住持呢，他说："喜崔明府相过，崔明府是他这个亲戚，是个也是个小一个是个县级的官僚。大家看看，他说""蹒跚试远无兼味"，什么意思？好不好懂？他说："离城太远了，买菜来不及。"很抱歉，菜太少了，只有他说无兼味，只有一个菜，当然是夸张，大概估计只有一两个菜。说真是对不起，菜太少了，主要是离家太远，这是给自己光个脸。别人我家里没有苹果，来了客人说："哎呀，真是刚好苹果吃完了。"其实现在买不起苹果，好几年都没有吃苹果了，听懂了没有？蹒跚试远无兼味，说离城太远了。好，大家注意。我们华师的老师啊，我们原来一二十年以前，我们这个地方周边都没有什么酒店，所以来的客人说，又到酒店去搞不起，就在家里吃饭。哎，说就在家里吃吧，到外面去太不方便，要走很远很远。现在就找不到这个理由了，听到没有？周边都是酒店，来了没有法，就在酒店你就吃吧，再找不到其他理由。他是说离家到太远，买不到菜。蹒跚试远无兼味，那你既然买不到菜可以理解，那应该有酒啊，听没有？你看，斟酒家贫子旧陪，旧陪好懂吧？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，晚来天欲斜，能饮一杯无？哟，绿蚁新醅酒，你一抖你就知道，那个绿蚁新醅酒，那个绿蚁啊，就是我们酿酒的那个醪糟酒、甜酒，上面还有飘的有什么？那一点点的那个白糯米，听懂了没有？那个这就是说唐朝人一般人喝的酒，他也不是糯米酒，这个酒，我在这里说吧，我们现在喝的酒都是烧酒。原来是喝的凉酒，听到没有？那个凉酒就是那个过滤啊不纯，那么喝的那种纯，像我们今天一样像纯白的那种，像水一样的那种酒，非常纯净的酒，在古代也有叫清酒。一般的人家里喝的是什么浊酒，又是浊酒的那个酒，那个醪糟过滤不纯。你看我们总是说浊酒一杯，浊酒一杯，因为那个浊酒是不能放，一放就怎么样，发酸就变味。当然斟酒家贫子旧陪，想不想找个陪客？
你要掌握就把隔壁那个老头叫过来，听懂了没有？而且那个老头看有身份没有啊？有没有身份？也没有什么身份。他是怎么叫对方的？隔着篱笆说："老头，你过来，我来了个客人，跟他引一引。"听懂了没有？要是有身份，你要怎么样啊？要到家里去请，给你一斤糊的来了，而且他用那个什么，是壶起，看到没有？敬鱼杯，而敬鱼杯是什么意思啊？不是一开始喝酒就请那个人过来作陪，而是怎么样啊？迟了一些以后，迟了半途，迟了两个人才想到要请，所以这首诗充满了喜气，也写得非常随便，听懂了没有？那个关系很随便，他们很亲密，非常好。你看就知道，待客非常热情。那么我们再看看底下一首，那个宾字，大家注意，我们看看这首诗。忧其地皮金郭少，老病人胡在拜兰，岂有文章今海内，慢劳车马驻江干。今日烟柳家客坐，白娘秋闹虎如餐。不嫌野外无功绩，诚信还来看药难。我们看看这首诗明显不同。那个清朝陈秋田说，宾是贵贱之宾，是非常贵重的客人，客是相知之客，是非常感情很近的客人。我们看看这首诗他表达的感情是个什么样子，同样是客人来了，你看看这首诗，他一起笔，大家看看他一起笔就有工整的对偶。忧其地皮金锅少，为什么这样写？老病人胡在拜兰，他对偶得很工整，一起笔就很工整，为什么？搞得很庄重，贵客来了。大家注意，忧其地皮金锅少，那是谦虚，说我住的是什么穷乡僻巷，穷乡僻巷，僻壤，忧其地皮金锅少。又说这个客人，我估计地位非常之高，比起下拜，豆腐又很傲气，他不想下拜，他就说怎么样啊？说对不起，老病人胡，再拜难，不跟他下拜，听懂了没有？但是他又不想得罪他，老病人胡，再拜难。岂有文章今海内，慢劳车马驻江干。达官富荣风雅来拜访豆腐，就说，哎呀豆老啊，你真是文章今海内啊，听懂了没有？豆腐马上拒绝，岂有文章今海内，淡然拒绝他的恭维，看到没有？既然我没有文章今海内，哎呀劳动你就大驾，江干就是江岸，慢劳就是往劳，慢劳车马驻江干啊，真是写得太好了，写得太好了，说真是往劳你老啊，你这么样的贵重的客人，往劳你到江边来看我，这个江是哪个江啊？锦江成都，慢劳车马驻江干。今日烟柳家客坐，可见这个家伙啊实在是不识趣，他们两个人肯定是话不投机，听懂了没有？今日烟柳家客坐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感觉没有，我这个人不会和一般生人打交道，尤其是跟那种气质不相投的人打交道，我痛苦的没办法，两个人又不知道说什么好，哎呀那。我给同学们讲个好的事，我年轻的时候刚刚研究生毕业，到回到母校来工作，我特别怕跟他领导在一起走路，如果他走在前面，我马上要追上他了，以后我都急死了，我说糟了怎么办呢，对吧？因为我不知道要怎么样跟他讲话。我后来我发现很多知识分子有共同的特点，我有个我很尊敬的老师，我每次跟他两个讲话都很局促，就是原因什么呢？两个人把工作和读书谈完了，再就找不到谈别的什么东西了。我到他家去谈，把书，他指导我，我把要读的书谈完了，把要说的话谈完了，他也是把要说的话谈完了，全部就没有了。
完了，我站一下，很棘手，他要马上走了，2分钟好像不好呀，站下也没什么话说，他也没什么话说，大家都想找个话说，找不到，找不到就算了。我说那我就走啊，走啊，我说走，就走了。我后来我发现他对别人也是这样的，言无之业，对吧？言无之业，近日烟柳家可坐。那个烟柳可以看得到，两个人豆腐感到日子过得很慢，听懂了没有？你看，你要是有好朋友，我岂不说好朋友你们体会不到？你说谈女朋友或者谈男朋友，那就不成了烟柳，你知道吧？那一天你刷眼就过去了，你懂了没有？这是近日烟柳。出去找个地方玩一玩，边走边聊就好，好打发时光。这个兵呢，实实在在不识趣，这个家伙待一整天，你知道吧？你看他马上就说：“独闲野外无宫紧，诚信还来看药难。”杜甫晚年很多病，他一生病，人家园子里要么栽的菊花，栽的什么鬼花，他的园子里面栽的什么，都是种的些中草药。他说：“独闲野外无宫紧，当然你要是不闲，我这个周边没有什么好看的，那就跟我一起看看我的药篮好不好？原因什么？这叫做的实在是没办法，两个人你看到我，我看到你，我们看看这首诗，跟刚才这首诗不同在哪个地方啊？这个人有点敬而远之，注意到了没有？写得非常庄重，对吧？庄重有余，而真情不热情不走，大家注意到了没有？”跟刚才很有点不一样，很有点不一样。杜甫的前面六讲讲他的诗史特征，我们讲了他的一些写社会的一些非常严肃的主题的诗歌，也写着他一些表达个人情境的诗歌。我们就讲一下杜甫的诗史特征，主要表现在哪些地方，他是怎样表现的，表现在哪些层面。表现了哪些层面？当然，我们也讲了，不能把杜甫的诗史特征过度的夸张，好像每一首诗词都关心国家大事。比如刚才这些诗，就是纯正描写的个人的情怀，描写的个人的情怀。其实，杜甫描写个人情怀的诗歌，其实非常的有味。如果大家有兴趣，买一套杜甫集子。如果大家不是搞唐宋这个专业的，那么搞唐宋专业，我觉得买裘正敖的《斗书详注》是比较好的。再另外买一本《斗斗心解》，对吧？或者买一本那个杨能的《杜诗精选》。如果大家不是搞这个方向的，但是我觉得也应该买一套。买哪呢？买蒲松龄的《斗斗心解》。或者杨能的《杜诗精选》，这个两者之间买一本就可以了，买一本就可以了。杨能的《杜诗精选》写得非常简洁，《斗斗心解》对艺术的分析，我觉得分析得比较斗道。裘正敖的《斗诗详注》固然很好，但是那么厚的四五本，我估计没有多少人有耐心把它看下去，对吧？没耐心。再我也顺便推荐一下，那个萧涤非的《杜甫诗选》是一本非常好的书。我人民文学出版社也有。